长期关注部落妇幼儿少议题的天主教善牧基金会，为了提升原乡儿少社会工作，在县府原民处的支持下，办理原民乡社工实际培力工作坊，除了检视现况，也透过儿少实务服务经验的分享，研讨相关策略以及行动。在儿少法与个资法的限制下，社工的关怀服务甚至儿童保护似乎也受到很大的挑战。在花莲县上半年度原住民社工员联席会议上引发热议，请帮忙我们的原家中心社工人员就近盘点一下哪些个案是有小孩的，让他去访视。因为现在是个资保护主义，所以没有人愿意给这个。天主教善牧社会福利基金会长期关注部落妇幼儿少的权益保障，为了提升原乡儿少社会工作，在县府原民处支持下办理原乡社工实务培力工作坊，除了检视现况，也透过儿少务实服务经验的分享，研讨相关策略与行动。儿童都是属于家庭的一个根，也是我们国家未来的栋梁，所以我们才会想要积极的去针对我们 CRC 也就是儿童权利的议题，去培养我们社工员在这方面的敏感度，以及去了解去深入的去探讨我们要如何去服务家庭里面有关于弱势儿少他们在就学或者是在生涯发展上面的一些方法这样。台湾儿少法实施18年，堪称是儿少的法律保护伞。不过随着国际人权公约的趋势下，以往社工儿童的保护是否也忽略到了儿童行使权利的主体，也成为了这一次原乡社工员培力工作坊的主题课程。所以我们也在儿童权利公约这样的一个核心价值之下，它其实也蛮强调说我们怎么样去把我们每一个儿童，他其实都是人类，他不是特殊的，那他应该我们要去增强他的那个保护自己，然后增强他其实是有权利的，让他知道他怎么样去面对自己。天主教善牧社会福利基金会对于部落儿少的保护、宣导以及教育资源的协助不遗余力。随着 CRC 儿童权利意识的抬头，也重新检视反思本身、组织及整体社会文化的冲击与挑战。借由2天的培力研习课程，让每位社工了解之间的价值及现况差距，研拟最适切的行动策略，正是也保障儿童个体的权利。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